好，来乡亲啊，继续来到彰化县的园林市，庆祝着园林成家做市满10周年，将要伫个10月18暗时来举办着感恩暗会，到时阵会有8组的表演团体，嘛有大咖的艺人甲歌手带来一连串精彩的演出。3、2、1，庆天上，幸福园林盛世10年感恩晚会系列活动正式起跑。时间到达算表，大真喜气的金色数字，大家拢是透过声音，这除了代表园林升起10年之歌，嘛对歌宣布精彩的活动正式起鼓。选秀节目出身的查某歌手林月希穿牛仔套装参加记者会，活动内底展现少年魅力，现场嘛有唱抒情感性歌曲。参加的嘉宾是听甲水茫茫。园林为着欢庆升起10年，18号暗时夜会举办感恩暗会，现场有8组厉害明星轮流上台表演，有人气歌手萧秉治、台语金曲歌王柯富凯，人地演出的是由实力派歌手萧煌奇，和摇滚天团动力火车带来精彩的节目。所有市民一起的努力的成果，18日晚上在园林园来举办感恩晚会，我们也有摸彩活动。那摸彩的活动会透过园林市消费的发票，以及幸福卡的特约商店的集章，还有幸福巴士集章卡来兑换摸彩券。园林升起10年以来，为各项公共建设的成果，拢做甲真水气。所以这一遍嘛，希望透过活动，会当让更加侪民众来到园林深入了解大家共同打拼出来的甜蜜成果。Hello， 我是林纯佩。想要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或是体坛动态吗？赶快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